整间工厂只有我有本事买杯子带在那边我 show off 哦。 AsiaOne 的朋友呢，大家好，我是导演梁世强。 Hello 大家好，我是徐瑞琪，我是顺发。 Hello AsiaOne 的朋友大家好，我是美心。在戏里面我扮演的角色是素婷，也是丽珍姐的大女儿。大家好，我是辉哥，因为我叫辉哥嘛，戏里面也是叫阿辉。朦胧的街灯静静躺在小雨中，往事又掠过我心头，犹记离别的时候，紧紧握住我的双手，轻轻一句多珍重，眼儿也蒙蒙。年公布年月日子要五个洞，他们故意设计73个洞，为什么呢？因为每一个洞都是陷阱。CBD 公布3块钱，你要下车一起算啊。Other taxi drivers always have the coupon ready with no additional charges. 不一定意思，从那边很绿球。以前南大是我们国家搞球馆的，建起来的。现在说要关就关掉这样啊。老师从小到大都是受中文教育，用中文教数学教了10多年。现在突然全部变英文的。I am English educated. My Chinese little bit. English no limit. 我就是 Chinese helicopter， 我就是英文人，你不知道吗？啊 ！Every time our government set new law, never wait for us one. 哎，部长，哎，我东西问你，部长，哎，安了 ，Don't touch me, don't touch me。有些人就是不喜欢听实话，他们喜欢听骗话，因为骗话很好听。如果有问题，精英会解决。你不是精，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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不是精英。我们一定要改变新加坡，林北要做反对党。因为这个戏里面到底在讲什么呢？你会看到呢，有很多80年代呢比较敏感的一些课题、一些话题，到底它是怎么样敏感？大家呢来看看一下。哇塞！这个我知道，就是贴着。其实我有用过。哎呦，真的、啊？真的。我知道你的年龄了。但是我是用那个比较新的，就是他们要stop 贴着，然后开始 handphone 的那个年龄。这个啦，这个最好玩了。这个贴着。这贴着。以前我是在工厂做工，整间工厂只有我有本事买贴着，带在那边我 show off。每次我要走去工厂那边，哎。是背着背着 ，hello hello 背着，我记得当年最早期出来的背着是没有显现号码的，只有红色的灯，那你就去回电，你不是回电的，你滴滴滴滴是没号码的，你打去一个总部，hello operator， 相卡电位，相卡背着就是这种话就是从那边来的，然后后来就发明到能够有那个 message 进来，对，然后那时候就就有很多很怪的啦。他是 1255 什么意思？I miss you。不是 ，OK， 我跟你讲 ，kiss 一这样啊，懂了，不是很准啊。OK，kiss 1255 kiss。但是还有一个很流行的89898989。所以你那时候你骂人家嘛，骂人家8989就是 F word 的意思了。是我的年代的，可是我觉得我那时候用的是比较硬的一个卡，可是这是比较软，这个是那个坐巴士大巴士的时候可以用的，还有那个bus stamp， 所以每一个月是每一个月吗都要去买 bus stamp。 我为什么把我的年龄暴露嘞？S store value MRT 卡啊，对，当年的 MRT 卡。哎，这个我懂嘞，我还以为是 for 车的，但是这个应该是 MRT 对不对？这是 MRT， 等你就是会动那个钱进去，然后它就这一张出来，然后你要坐 MRT 的时候就直接这样进，这个不可以 top up 啦 ，I think。我到现在还没有坐过 MRT 的，你们怎么找的？我只是在 MRT 里面拍过戏而已，因为我驾车吗？有钱人，有钱人坐车。不是我驾摩托的，然后就 upgrade 驾车了。哎呦，这个，哇，这个 disket 啊，这个 VCR， 我们以前看所有的电视剧什么，都是用这种，不要开玩笑，
我们这么大的一个电话就是可能半小时，很懵很懵啊，看到你真的是很 big check， 但是大家也是没有东西要去照看了、哦。哎，这个电话卡，哦，这个我用过。我小学有用过，小学有用过这个电话卡。对对对，你这东西还不够旧，还要再更旧一点。OK OK， 这个是你们的年那个年代，风卡啦、啊。这个我有用过，我用过，用过。现在有人用风卡吗？应该没有了吧？这个是 IC 吧？可是我没有见过这个 IC。这个我的 IC， 我的。你的 IC 是这样子的、啊、？IC 啦，对吧？你看。就是当年的那个 IC， 昂丁基，昂丁基就是这个。现在我们还是保留粉红色，其实不是昂丁基的啊，是粉红色的，但是已经浇灌了昂丁基，就是、这个、嗯。我们的故事之成梦的年代，11月26日上映，大家请多多支持。